刚才他捋紧了头发。啊，你刚打我们同志哦！啊，把酒桶带回去，你敢带回去？好了，三哥。所携带收证摄影器材毁损了、啊。那张姓原警啊，头部外伤，且有疑似轻微脑震荡现象、啊。那男性郑姓原警啊，左上肢擦挫伤啊。啊，警方啊，立即依妨碍公务伤害毁损罪现行犯啊，将陈姓一家人啊当场押至逮捕啊。讯落依法移请哦，台湾屏东地方检察署侦办。要拍影啊！